老婆，你真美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肩负起婚姻赋予我作为丈夫的责任，感谢你成为我生命中的挚爱，感谢上天赐予我遇见你的机会。我们真的不是嫖娼，不是男女朋友。我愿意为你创造一个安全而温暖的家，我会永远爱你，珍惜你，尊重你。你这个疯女人，并用尽我的一切去呵护你。谢谢你成为我的妻子。该怎么样才能回报你呢？用命来回报。